红尘自古苦偏多，似情浮世莫染尘。这边的红尘自古，我们打世间，这代表地球在转动，也是天地宇宙间的娑婆世界。苦偏多的话，这边苦右手握拳在右太阳穴，这代表很苦恼；偏多也就是代表苦难连绵不绝，说我们比延续的手势。四情服饰，这边的四情右手比四，然后再打力量，代表努力。服饰莫染尘，就代表我们要精进修行，心地才能恢复清净。所以这边我们打修行的修，莫染尘打净，干净的净。好，我们这两句再来一次。红尘自古苦偏多，似情浮世莫染尘。知罪根残刻众生，心善之念不可无。浮世莫染尘。